我的飞翼 EG 也是终于到手了。这次套装有3块基础板件，胸灯和眼睛用了带点荧光的绿色塑料，黄色板件的发色还是很正，大块的盾面基本也没有水纹，深蓝色零件表面做了一层磨砂质感，白色零件带一点米白。面罩这次是一体成型，灰色零件刻线十分的清晰。接下来我们一起快速拼装吧。大概半个小时可以完成拼装，整体造型还是相当干练。眼睛监视器使用绿色嵌套分件，相当好评。头盔拼接后，这里有条大缝，胸部上方的机炮通过嵌套还原了分色，喷气口内侧也有分色分件，胸灯也用了荧光绿的单独分件。前裙甲的灰色喷口和散热口通过嵌套实现，肩甲侧边喷口细节不错。拳头手这次用的一个整体零件，再也不怕手背零件掉出来啦。背部和后裙甲的喷射器都有分件，腿部刻线简洁不复杂，后面喷口是固定住不可动的。脚底板前端腕带忍不住还是偷胶了，前后抬头幅度很大，肩关键可小幅度前后活动，手臂上抬容易掉落，上抬幅度可以过肩。收肘大概90度，这个爪子零件严重影响可动，腰部可动幅度很棒，腿部横踢只有45度，收腿幅度可以勉强小腿贴大腿。脚板接地还不错，但脚后跟这里容易露馅。翅膀平移范围很大，主翼和副翼都有可动，副翼的可动范围比较小。武器只有盾牌和大枪，盾牌只通过握把手持固定，盾面这个内藏光电的打开结构被取消了。大枪是经典2合1，因此枪身要做无缝。可动总体还不错，可以摆出很多好玩的姿势。官方虽然没说这款可变形，但盾牌的卡槽和插大枪的卡槽都有预留。EG 飞翼这种简单的一趴变形还是可以还原。变形后整体结构相当稳定。遗憾的是膝盖关节不能进行内收，脚板也不能拉直。这台定价1000日元，大概65港币，结构稳定，可以变形，真的可以无脑买。